哦，过电，然后仪表没反应，指针不会动，然后液晶不会亮，或者是时间会归零，这都可以维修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请加官方 LINE 小老鼠 XID 1081Y 小老鼠 XID 1081Y，谢谢。你好，这里是仪表改装工作室，仪表鸭。这一颗2代已经顺利修复完成，开电，萤幕有画面，指针会动了。好，基本上时间归零的部分也处理好了。最后上机之后，都会帮它的表盖做基本的抛光处理，让你拿到手上可以有焕然一新的感觉。谢谢，如果有需要，欢迎加赖预约，谢谢。